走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哎，去哪兒？你今晚没工作？我今天想多抽出,出一点时间来，好好的陪陪你。嗯 在这里等我一下。 没事吧？没事没事，别怕，我在这呢，别怕别怕。喝杯热水吧。 还在想刚刚的事情、啊，不是故意想，就是一遍遍在脑子里过。刚刚只是单纯的意外，我们去的那家花店附近有一个大厦，大厦里面的商铺，两个长期雇佣的物流公司起了一些冲突，我们只是运气不好，恰巧碰到了。 嗯，我原本是想去买一束干花送给你，谢谢你做的晚餐。没想到竟然发生这种事情。你都安慰我一整晚了，说点别的。 有一件事情，我本来想在买完花之后再告诉你的。什么？工作交接比我想象的要麻烦，所以这次可能要你自己先回国了。那要多久你才能回家？这个还不清楚。 工作嘛，没办法的，尽快。一定尽快。唉，好像今天都是坏事情和坏消息。我能做点什么让你开心点吗？ 花言巧语？什么花言巧语啊？说点花言巧语，哄哄我。好。没了。我、啊、我在想接下来要说的话。 我长得很好看，对吗？是不是在你认识的人里面算好看的？或者有比我长得更美的？没有，没有比你长得还好看的女生了。